那我说你一天吃3餐，那2天吃6餐，怎么只排1餐？那其他跑哪去了？对吧？我刚才讲的说到肠里面东西尽快排掉是不是最好？不要待太久。这种人很容易将来得到老人斑，毒素太多啊。便秘的人呢，就要特别注意，一天吃3餐，最好排3次，你最起码还要2次嘛。因为有人说中午那餐吃的随便，对吧？如果早上吃的很好，晚上也吃得很好，晚上应该怎么吃，知道吗？你有没有听过？早上应该吃的像什么？皇帝。中午吃的像什么？王子。乞丐。晚上吃的像乞丐。其实这是只对一半，尤其是晚上那个讲的最离谱了。晚上怎么可以吃的像乞丐呢？我刚才讲的晚上睡觉之后是不是要帮你修复？它需要最多的材料。晚上垃圾要吃的像乞丐。什么是垃圾？高脂肪、高糖类。真的吗？但是你要吃很多的好的营养的东西。OK。如果你不能吃很多，所以很多人喜欢吃宵夜，对身体不好嘛。宵夜都是那种炸的啦、油的啦、什么火锅啦、什么东西，有没有？啊，应该就少吃。啊，吃一些正常的东西之后不够的一样。如果你不能把握你能吃到营养，就吃什么营养素。所以营养素叫补充食品。很多老师说：“哎呀，那我吃营养素，我饭都别吃了。”笑死人了！你饭不是吃1大碗、2大碗的吗？营养素你会吃1大碗营养素吗？不可能，不就一小杯吗？对吧？那个蛋白粉就是1瓢吗？你那个做成饮料也不会是1杯吗？对不对？这样啊，所以说这个纤维很重要，对肠的环境影响还有一个东西很重要，叫乳酸菌、益生菌。听过吗？所以很多人现在会吃什么？酸奶。什么酸奶啦、优酪乳啦，还有一些比较没钱的吃娃哈哈啦、养乐多啦，有没有？那好像很多化学。那很便宜啊，而且都还给小孩子喝，有没有？有。益生菌、益生菌，听到菌就代表它是活的，有没有？活的最怕什么？胃酸。而且它的益生菌那么少，吃进去到肚子里面，胃酸一杀，只剩下糖分了，还会蛀牙，对吧？啊，那我们的益生菌是胶囊的，我们1粒益生菌有多少益生菌？1粒有多少益生菌呢？有40亿，跟你1-2万个有没有差别？效果有没有差？那绝对有差。有蛋白质胶囊之后，它的保护那个益生菌不被胃酸给分解，到了肠利用，它的利用率是不是就比较高？所以你只要看到什么那种什么喝的啊，那就纯粹是喝的好玩就好啊，千万不要把它当做能让你健康。现在人吃的越多，死的越快，中毒越多，相不相信？你现在你能像那些有钱人去自己圈一块地，自己养鸡，找个农人帮你种菜吗？谁做到？很难做到，对吧？了不起，花3倍的钱去买有机蔬菜，有没有吃过？有吃过，每天吃吗？很多时候都是60%、70%。哦，你还真有钱哈！我花掉很多钱。我的妹夫很好玩，他说他每个礼拜一定去吃一次有机的，好不好？我说你6天中毒，1天不中毒，还是中毒，不是吗？那你吃有机蔬菜，你不该吃有机牛肉吗？你不该吃有机猪肉吗？不该吃有机蛋吗？不该吃有机牛奶吗？不该吃有机水果吗？你能办得到吗？问题在这里，很难。所以吃有机的是什么？又是一个什么？心理平衡一下而已，好像我对得起自己，健康啊，你身体我对得起你啊！你看我一个礼拜吃2次这个有机的，看对得起你啊，但是还是受伤，对吧？好，所以说这个排便很重要。刚才讲了，拉的要快，对不对？几秒钟？3。你回去试看看，先会好好吃。你有一次不要吃肉，也不要吃饭，就吃蔬菜水果，再加我们的蛋白质粉，好，你吃个1天看看。隔天你拉的便便，快得很啊！不要说3秒了，说对老师，我这2秒，破纪录，你的3秒，OK， 对吧？而且告诉你，绝对不是拉稀哦，绝对不是拉稀。第4个叫做保护，最后我要跟你讲如何保护我们的身体。我们爱我们的身体，不要嘴巴说，我们要懂得保护，对吧？我们少给它吃点毒，我们还保护它。什么东西是保护我们身体的？
免疫系统，刚才讲的很重要，免疫系统有没有？啊，免疫系统保护我们的。所谓系统就知道它不是一样。我来举个例，第一道保护我们身体的是什么？你们都没想到，皮肤上的一层油脂，微酸性的油脂。所以我们皮肤是微酸性的，你千万不要去买那种碱性的东西来洗我们身体，破坏我们身体油性。明白？都是碱性的吗？那是什么泡沫？日本人很喜欢用碱性的，所以很多人洗脸用日本的洗的，脸上全都是痘子，越来越严重。如果你皮肤不好的话，很糟糕啊。所以我们现在开始知道了，现在懂了，知道用微酸性的洗面乳，微酸性的什么洗澡乳，对吧？我们人多久洗一次澡？一天洗一次，对吧？2次。而且加拿大这么干燥，你活生生的把第一道免疫系统全部洗掉了。啊，你知道香水是为什么怎么来的吗？香水是欧洲，对吧？因为欧洲很久嘛，美国是后来移民的。为什么欧洲会产香水呢？就因为不洗澡。欧洲因为干燥，跟我们这边一样，不需要每天洗澡。那总会有点味道吧？为了礼貌，弄点香水，这样来的。所以中国的营养老师懂一点的，他会讲说：你千万不要天天洗澡。在中国不能天天不洗澡，哇，一身汗，那个又湿又热的，很难。这边就可以，欧洲就可以做到这一点。啊，你有洁癖的话，你每天洗，但是你知道你破坏了你的第一道防线。那你破坏了怎么办？如果像你是什么星座的？我双鱼。双鱼有洁癖吗？我以为处女座有。我你一天洗2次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你既然破坏了，要怎么办？修复。对，补充。记得洗完澡之后一定要抹一层什么微酸性的乳液。好。没有抹可不可以啊？可以。只不过皮肤老化的快一点，你现在还能撑得住年轻啊。等到你40岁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像50岁了。所以为什么外国人感觉老得特别快？有没有感觉？第一个他们喜欢运动，但一不运动的时候肥胖特别快。现在一吃的东西都肥的比中国人还厉害，对吧？他们皮肤老得快，这边干燥，他们又不懂得这些营养的调整，老得特别快，好，所以。酸性的，第二层保护是哪里？我们的口水。你吃进去的东西，口水有杀菌的效果，知道吗？有没有小时候就说，哎，被蚊子叮了，妈妈来快用口水抹一下，有没有？我不知道你们那时候有没有我们这时候都有，那时候穷嘛，没有马上，快点拿口水抹一抹，口水有杀菌的效果。那有些白痴呢，这个有时候脚有烂掉了，就叫他狗去舔。就舔得更烂，狗的口水跟人的口水不一样。狗口水不是比人的口水杀菌力300倍吗？反正就是不是符合我们人体的这种就是说我们口水有杀菌的效果，对吧？再来，如果杀不了到身体，还有什么地方可以帮助我们呢？刚才讲黏膜，有没有人冬天容易咳嗽或换季的时候容易咳嗽？发炎、红肿，为什么？冬天是不是比较干？吹一个晚上的暖气，喉咙早上先特别干，有没有？挖鼻屎不是鼻屎了，变鼻块了，有没有？当你黏膜变薄的时候，我们空气中都是细菌。如果你免疫力一差，进去之后抵抗不了，人家拿的是步枪，我们都是拿手枪，快枪侠没用啊！人家拿机关枪打，你打不了他。对吧？全部进来了，结果怎么样？你喉咙这边就被细菌感染就会什么？红肿、发炎、起脓、发痒，就咳嗽。那要不要咳？当然要咳。这都是我们人的一个反应，要把毒素咳出来，有没有？流眼泪要不要流？要流，因为一定有异物进去的，流眼泪是把这个流出来，不要止泪。打喷嚏要不要打？要打。我们不是
止咳只是打喷嚏，但现在太多的药是让你止咳止打喷嚏。我们是要让自己免疫力高了以后，它自动就不打喷嚏了，对吧？都修好了，城墙也修好了，当初破坏的城墙修好了。OK， 啊，好，所以黏膜是很重要。还记不记得黏膜要吃什么？胡萝卜素。胡萝卜素，胡萝卜素，好便宜的胡萝卜素，要么吃3颗胡萝卜一餐。我看你吃3颗，那比什么都不要吃了，对吧？因为你以为胡萝卜素一吃就有，这里面就像你有没有听过大蒜可以抗癌？有没有听过？没听过哈？没有。大蒜素可以抗癌。OK。如果真起效果，医院门口全部是卖大蒜的，很多老人蹲在那边，2篓大蒜，看你走出来了，先生，请问你什么癌？哦，来2篓大蒜买回去吃。有些是要萃取的，花椰菜听过没有？花椰菜，也可以抗癌，有没有听过？有啊，你网上查，你没听过？中国叫西兰花啦，也可以抗癌。你要吃1篓才有用啊，你要吃1口没用的。谁会吃1篓啊？对不对？对。啊，所以有些东西是要浓缩萃取，啊，帮助我们浓缩萃取是很重要的。啊，所以黏膜很重要，对吧？黏膜再阻挡不了的细菌，啊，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叫口腔这边有个叫做扁条线，对吧？对，有扁条线。做什么用的？不是太清楚哎。它就是门诊。OK。有遇到什么，他就肿给你看，你就知道哇，最近吃毒素太多了，免疫力太差了。他门神不是门神了，那叫门小童了。黑道进来就没办法了，门神可以抵挡黑道，变成门小童了，那就知道你免疫系统差，它就烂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它也是一种警告系统。再来，还有毒进到身体里面，就靠胃酸了。啊，很多细菌啊，刚才讲的害菌、益菌全部在那一起给你剿灭掉。啊，如果还剿不了呢？哎，你说哇，怎么那么可怕？都已经经过那几关了，还剿不了，有没有可能？当然有可能了。啊，这时候我们的白血球，啊，但白血球最主要是在外面的，像我们喉咙破的时候，它会出来的啊，白血球，啊，它就像军人一样，抵抗入侵的东西，对吧？啊，边防，再来还有什么东西？还有东西帮你处理。淋巴有没有听过淋巴？我们的淋巴跟着血管走的，淋巴会分泌淋巴液，就像警察，刚才是军队嘛，抵抗嘛，现在警察去到处搜看看有没有什么毒素，有没有癌细胞，有没有什么的，有的话给你圈起来，把你什么抓起来以后铐起来带走，经过淋巴液到了血管，最后到哪里？肾，再尿排出去，啊，所以你淋巴系统不好，那也没用。啊，这警察也是带着手枪，结果人家现在黑道都拿那个冲锋枪了，你还带手枪，啊，你要拿冲锋枪，你要拿迫击炮才行。啊，就是你看这么多的关卡来帮助我们，对吧？啊，所以免疫系统是不是很重要？啊，怎么样提升免疫系统？啊，我们想想，如果免疫系统不好的话，有没有听过免疫系统不好会变成什么样的？每个人基因不一样，有没有听过甲亢？什么脖子粗，怎么吃都不胖，眼睛凸，情绪有点激动，有没有？有些人基因免疫系统不好就变这样子，还有变成什么关节痛，全身关节痛，啊，免疫系统不好的时候，你的黏膜就开始没办法生成，或者被调走，老是借不还，啊，还有红斑性狼疮，啊，这个是皮肤病变了，还有天旋地转，喂，怎么物质在转？还有带状疱疹，听过没有？我们中国叫金蛇缠腰，如果绕一圈你就会死掉，啊，很痛，就是毒素在里面啊，它没办法解毒啊，痛得要死的，啊，还有什么？还有最可怕的就是癌细胞，啊，免疫力低的话会造成问题，所以我们如何提升免疫系统，是不是很重要？啊，提升免疫系统第一个叫原料，啊，它的原料是什么？免疫系统原料，第一个就是蛋白质，加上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这是原料。
所以我们早上为什么要吃营养早餐？就是把这些东西先剩去，对吧？如果晚上能再吃一次，又能修复，你想要老还真不容易。就是你又不愿意去做它，怕不怕麻烦？有些人很怕麻烦的。好，你现在不怕麻烦，以后就没有麻烦。你现在怕麻烦，以后就很多麻烦。这是一种顺口溜子啊，会念吗？现在不怕麻烦，以后怎么样？以后就有麻烦，以后就没麻烦。没麻烦的。现在很怕麻烦，以后就很多麻烦。你觉得有没有道理？有。真的有人很怕麻烦，这个也这造成这些问题。强化我们的免疫力的第一道防线就是胡萝卜素胡萝卜素 ，OK， 所以我每天也在吃这个还有怎么提升它？有3样东西：维生素 C、大蒜基因可以提升 ，OK， 还有一个叫紫锥花，有没有听过紫锥花？有没有听过紫锥花？松果菊。对，维他命 C 可以提升免疫力，大蒜基因可以提升免疫力，紫锥花可以提升免疫力。我建议是平常吃这2样，这个准备在家里。如果最近好像都有流行感冒了，你吃了再去上班。如果自己觉得开始有点不舒服了，有点那个，快点吃这个。吃紫锥花就像什么？就像你的部队本来都是步枪的，马上发机关枪，立即发，速度很快，当你免疫系统好了，保护你能力就好了，最后呢，学习，就像各位今天的学习，就是最好的医院。你真的去医院吗？对吧？学习就是最好的医院，身体就是最好的医生。什么意思？什么叫身体是最好的医生？你以为医生真会治你病吗？当然可能可以啦，但是他不能给你健康啊，对吧？他不能给你100岁啊。但是你只要给你身体材料，听过治愈人，听过这句话没有？治愈的能力，我们有五脏内腑，它各种的这种互相的帮忙，让你的身体自动恢复健康。所以你只要给他材料，你只要给身体材料，就像举个例好了，你有没有去过中药店？有。后面一排的柜子，对不对？对。里面放的都是什么？药。都是中草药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今天你出了什么问题？是不是把某些那个柜子打开来，把那草药拿出来？对。如果打开之后是空的，这个打开也是空的，请问能治病吗？所以我平常要做好什么？把所有的药材都把它灌满。一需要什么时候，你身体就可以马上把这个药柜拿出来，把这个药这些营养素全部拿出来给你什么？给你做调整你的体质。所以往往把体质调整好，你的身体怎么会变胖？怎么会变瘦？怎么会长很奇怪的东西出来呢？体质好的话，体质怎么调？很高深的学问啊！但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刚才我讲的那几样营养素好好调整，刚这几样东西。该运动，该睡眠的睡眠，该新陈代谢的新陈代谢，血管弄得好，保护的保护，少吃毒，对吧？所以学习是最好的医院，你们现在就已经开了一个很好的医院了，身体是你最好的医生，营养是最好的药物，明白吗？好，那我分享到这边，谢谢。那个您的这个。录像是不是可以在网上找到？对，就是因为有些时候你信不相信，如果你没抄笔记，你走出去大概忘80%。对啊，很快忘。对啊，你这么年轻，怎么也在想学营养呢？我感觉我身体不是很好。对。我是因为我现在是比以前好了。我之前刚读书出来工作的时候，老师就打瞌睡的。然后就是各种的，就是因为赚了钱就有钱去挥霍，对，就不是挥霍，就是买一点，就是说调整身体的，然后就慢慢调回来。对，我们有一堂课叫面诊，之前，当然你可以在网上找，从你脸上痘子就知道
你的肝不太好。我啊，对，对，从你的眼白看一看，嗯好像不怎么白， ，OK，这个胆也不太理想胆也不能讲，还有什么问题？啊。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当然还有一些就是，你其他的还好啊，但是还有一些是我们叫望闻问切， OK，察言观色。嗯比如说你可以从你的身体的不舒服，刚才讲一些警告系统，什么酸啊、痛啊、麻呀什么的。有人年轻手就开始有点麻，脚也开始麻，代表你脑有问题，你的这个神经系统已经有被阻断，对吧？有人脊椎不好，有人容易腰酸痛，那这我们看不出来，你必须聊天，这个望闻问切，对吧？望闻问切，察言观色。还有你尿尿的时候，如果尿出来都是很多泡沫，尤其早上那个地方，代表肾不好。如果是很容易受伤，那个是什么？什么叫很容易受伤？很容易撞就淤血吗？不是，哪里受伤？比如说这些地方，关节。对 OK， 这个地方好极了。我刚才讲运动之前应该补充什么？还记不记得？你是等一下，蛋白质是吧？好，蛋白质对吧？因为你打球对不对？对。打球是不是无脏都在摩擦？对。摩擦也会死细胞的。也会消耗你的这些五脏内腑。好，蛋白粉还有帮助蛋白粉变成人的能量的，需要靠什么东西？刚才讲蛋白质光吃进去没用，光加汽油你不点火不行。维生素、矿物质。所以吃什么？综合维生素，对吧？这是不是那个就是中啊？就是大宝。就是那个绿色那个三个 OK。哦，对，好，我有跟他聊过。好，还有运动的时候，刚才讲了，心脏会怎么样？跳得比较快。对。但你记得一件事，心脏跟脑一样，就你刚才讲很清楚。死的是不能再生的。对。是不是很珍惜？干啊，喝点酒，伤一下，快点再修就好了。心脏不行。所以要什么东西保护它？其实两个东西，一个是 Q 十心脏宝，第二个是鱼油，血液循环要好，对不对？千万不能梗啊。好，那你说你关节很容易受伤，那受伤不只是关节，一旦受伤，关节软骨受伤，包含的韧带也会受伤。对。对吧？对。修复韧带跟关节软骨的东西是什么？是不是那个 joint 的那个维骨素？对。该什么时候吃？受伤后再吃还是之前吃？之前。聪明，其实你很有慧根哈，对吧？很有慧根。OK，好，你想把营养送到关节的地方，需要靠什么？血管要吃什么鱼油吗？鱼油。你有没有听过中医有一句话叫“不通则痛”？有没有听过？什么东西不通？不是脑不通，是血管不通，就会酸痛。当你软骨跟韧带发炎的时候，血液就不容易通了，所以你要用鱼油去打通它，再把营养快点送过去。软骨也包含了需要修复它需要什么蛋白质，所以你刚刚除了本身的需要蛋白质之外，正好是不是也修复了软骨？对吧？那软骨之间有什么东西？还记不记得？摩擦。需要什么东西？肌油嘛。黏膜嘛。黏膜是什么？是那维骨素吗？不是，黏膜还记得黏膜？我胡萝卜素对，我就在一再的提醒你。好，对吧？你既然来学了，对啊，我也希望你真的是能用得到。你喜欢运动对不对？最近比较少，最近是练钢琴比较多。你是能文能武啊。像我以前喜欢爬山。OK。我爬山之前吃维骨素，吃钙片，吃蛋白粉，吃贝利健，吃鱼油，Q 十，我还吃一样东西叫红景天。红景天你知道什么吗？知道，他给我看过。增加自己的氧气，肌肉不容易酸。是高山的一种。对，它替你肺部抓氧气，所以抽烟的人一定要吃这个东西。否则肺部都被烟油包覆了，吸收氧气差，氧少了，你运动之后，所以我不是开玩笑，有一句话叫做这个四肢发达，头脑简单。为什么？运动多了，氧气少了，所以运动完之后，不是一直深呼吸吗？是不是就代表什么？缺什么？那你这种情况下，你脑也一定缺什么？缺氧。
如果你没有好好补充这东西，你脑一样萎缩的快。OK。想不想读看？也许不一定会。不读，我从来不读的。我们也说一句话，在你经济范围之内，你别吃完之后，买完之后，你明天没饭吃了，没钱吃饭了，那也别不一样。你买了，明天还有饭吃，就买。哎，比如说我举个例啊，如果你的经济能力还可以，说你有这工作嘛啊，拿出你的1/10，照顾好要陪你一辈子的身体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好啊。2000块，拿200块；3000块，拿300块。但你1万块，你不用拿1000块的，啊，如果你一个月收，对吧？我可能会增加。如果你身体好，其实你的工资可能会增加。我最怕一件事情，你身体好了以后，跟老板讲说我可以加班，我一天本来做8小时，我现在做15小时没问题，那不是你的人生吧？不是你的人生吧？哦 ，OK， 对吧？但是你如果把你赚到钱全部投资，然后变成就被动收入的话，你就有一天不做了。我先问你一件事，你想不想？我想赚钱都要辛苦吧？嗯。你辛苦个3、5年，好了，我比较笨，我10年之后，我一个月收入1万块钱，我不做也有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会不会很向往这种？就是说我可以想去夏威夷度假，我可以坐邮轮，我可以回中国跟我朋友去喝酒应酬，我喝完酒我马上吃一些营养品，或者喝酒之前我吃一些维他命 B， 快点，叫那个减少我肝脏的损害。我可以干一些坏事，想不想干坏事？我告诉你，很多人都想干坏事，对吧？是不是这样子？如果我们要求我现在跟你讲说，希望你将来就像和尚一样，很清修、清心寡欲，就每天吃素，那找死算了，对吧？人生在就什么意思？人生就是要精彩，不是吗？嗯。不好意思，我能问一下你现在是做什么行业吗？那我保险理财。嗯。收入还可以吧？暂时还算少。还算少。对。我只知道保险这件事情是。第一次拿很多，每年可以拿，但是后面拿很少，你必须每年要找，我把它关了，对吧？对，所以自己要有投资，